大家好，我是爱元神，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虎口矿场奇藏233、生侠43、蝴蝶40、飞猎手13、潮汐80东路研究站、奇藏260、生侠45、蝴蝶40、飞猎手16、潮汐84、明朝一条龙 1.0 全收集任务、生侠奇藏箱、宝箱、飞猎手、潮汐自系生蝶蝴蝶。好，那我们这一批还是来到虎口矿场这一个中枢信标。好，那到这里之后，把矢镣转到我们的南方向地图下方啊，从这边往下走，这里一直往前。注意我们左手边的这一堆建筑啊，走到我们左手边这个建筑没有的地方。好，然后往左手边看啊，这里是一个朴素奇藏箱，物尽其用，捡起来这个奇藏箱，然后往我们的西南方向啊，地图左下角，我们从这边爬上去，不用走楼梯啊，直接从这里爬，直接从墙这里爬上去。爬上来左手边看，这里是一个朴素奇藏箱，捡起来这个奇藏箱，在我们的西方向地图左边这里走过来啊，从这边爬上去。好，上来这里变，这里是一个朴素奇藏箱，捡起来是外的收获，捡起来这个奇藏箱，再往我们的东南方向啊，地图右下角这里往前飞，在前方那个房子的这个凳子啊，椅子旁边啊，这里是一个朴素奇藏箱，捡起来，然后往西南方向地图左下角这边走出来，在这里有一个楼梯，在这个楼梯的底部，我们从里面跳下去啊，楼梯的底部这里有一个朴素奇藏箱，酬劳之外的收获，捡起来这个奇藏箱，我们现在要往东方向地图边啊，把这个楼梯，把前方的楼梯绕开，东方向地图边这边走过来，这里有两个这什么车啊，这车的中间这里一个朴素奇藏箱，捡起来，捡起来之后，我们现在往南方向地图下方这边走，在路中间这里有两辆车，后面这一辆啊跳上来，这里是一个基准奇藏箱，物尽其用，捡起来这个奇藏箱，然后再往我们的东南方向地图右下角这边走。好，这边走过来，好，在这边，这里有一个朴素奇藏箱，捡起来这个奇藏箱，然后之外的时候，然后再把视角转到我们的这个东北方向地图右上角啊，过去把锚点开一下啊，开了锚点小伙伴啊就直接传送就行了。好，那传送开了锚点之后，在我们的东北方向地图右上角有一个潮汐之仪，这边跑过去。好，来把怪清掉。好，等我们清完怪之后，来拿到潮汐之翼的奖励。拿到奖励之后，往北方向图上方这边楼梯走上来，在前面还有一个潮汐之翼。好，过来这边这一波怪清掉。那我们清完怪之后，来拿到潮汐之翼奖励，开始收获。拿到奖励之后，往西方向地图左边，从这边走到悬崖边。好，走到悬崖边，然后直接往下跳。哦，注意看脚底下啊，这边有一个铁制的这个平台啊，平台有两个平台，较矮的这个平台上啊，这里有一个朴素奇藏箱，有机会捡起来，然后往东北方向地图右上角这边爬上刚才第一个平台啊，爬上这一个平台，爬上来往西北方向地图左上角这边走。好，这边走过来，右手边这里有一个山洞，从那个山洞进去。这里一直往里面走，把一直走进来，能看到有一个潮汐之翼，我靠近会出怪，把怪清一下。好，那我们清完怪之后，来拿到潮汐之翼的奖励。从拿到奖励之后，东南方向地图右下角这边这个手扶电梯的底部，这里有一个红色的灯管一样的东西，我靠近它，这里有一个信号器中枢，交互一下，交互完之后，我们再把视角转到西北方向地图左上角这边走过来，右手边这里有一个这个车厢啊，从这个车厢的门这里转过来，从这里进去，这里有一个这个什么信号啊，点击骇入，然后我们回头啊，这边走出去，在我们对面的这一节车厢这个门进去，这里又是一个这样的装置啊，点击骇入，
好，现在出来，出来之后我们现在往东南方向，地图右下角这里楼梯走上去，楼梯往上走，走上来，左手边这里有一道门啊，左手边这里有一道门，从这道门进来，接着这里又是一个装置啊，点击骇入，好，然后再出来，回到楼梯底部，楼梯底部啊，这边出现了一个基准箱箱啊，捡起来，有机会派上用场。捡起来这个起仓箱，打开我们的地图啊，我们传送到虎口矿场右下角这个锚点。这里过来之后，在我们的西南方向地图左下角这边接娃跳啊，跳到我们下方这个平台。好，然后往前走，西方、西南方向啊，地图左下角这边往前走，前方有一个山洞，从这个山洞进去。好，接下来山洞往右边啊，右边这个楼梯这里往上走。现在是西方向地图左边，这边过来一个潮汐之一，把怪清一下。好，那我们清完怪就来拿到潮汐之一的奖励，物尽其。拿到奖励之后，我们再回头从这个山洞出去。好的，走出山洞，然后往我们的北方向，地图上方，这边我们跳下去，下面去开锚点。好的，这里开了锚点，我们再把视角转到我们的东南方向啊，地图右下角这边走过来，在路边这里有一个朴素起藏箱，捡起来，有机会派上用，捡起来这个起藏箱，然后在我们的东北方向地图右上角这边，这里有一个有一条路啊，从这条路走进去。好，进来，从这里往下跳，跳啊，垂直往下跳，跳到这边楼梯这里，然后再回头往南方向地图下方啊，这边带你们去开一个锚点，这边是开个锚点啊，别的东西已经没了，就这个锚点如果开了的小伙伴就可以直接下一批了。哦，那前方就是虎口矿场的最后一个锚点了。好，开了这个锚点，前方是那个什么一个 boss 啊，一个 boss。好，这边是开了锚点，开了锚点的话，我们这一批就结束了啊，就下一批再见啊，大家拜拜。好，那我们这一批来到东路研究站的这个中枢信标，到这里之后，把视角转到我们的东北方向，地图右上角，这里有一个飞猎手，给他打了。嘿，好，那偷袭这个飞猎手。拿到这个奖励之后，再往我们的东北方向啊，地图右上角稍微往左边转一转啊，这里我们走到路边，这里跳下去啊，这边是有一个这个叫什么游歌蝶又变成蚊子啊，那个挑战来做一下。好，挑战完成，拿到这三个起藏箱启用。这里拿到三个起藏箱之后，再往我们的北方向啊，地图上方这边走。路上有很多的这种荆棘啊，然后在这边有一个炸药包，捡起来这个炸药包，我们去到我们的西北方向地图左上角最远的那个荆棘啊，去最远的这个地方，然后把这个荆棘给它炸了。这里面是一个朴素起藏箱，酬劳之外的收获。好，捡起来这一个起藏箱，再往我们的东方向地图右边啊，东方向地图右边，这边来到这个建筑的正门口。好，这里要绕一下往左边啊，贴着这个建筑往左边找晴日啊，这里有个 NPC 叫晴日，然后就是再左拐啊，这里拐过来才是他的正门口啊。
这边才是正门口啊，从正门口这里走进来，走进来别着急，上去拿这个升匣、啊，我们直接捡起来这一个电池给它装上去，装上去之后，我们从那门进去，进来右拐，再右拐，这边是一个电池，捡起来装上去，从那门进去，进去之后，沿着路往里面走，走进来，这个镜头这里有一个。启动啊，点击启动，这个门就会打开。打开之后，我们从这个进去，进来右拐，右拐，这里走进来，走到这里，前方有一个门需要电池，我们回头把这边那个电池抠下来，给它装上去，把然后从那个门进去，进来，然后在我们的右这个东南方向地图下角啊，这边上去啊，这边直接往上，上来之后这里有一个精密其他箱，捡起来，有机会排上去，捡起来之后再把这个门打开。门打开出去就是那颗生匣，刚才那一颗啊，我们来拿到这个生匣，拿到之后我们跳下来，跳下来从这个建筑出来，出来之后我们回头，这里我们爬到最顶上啊，最顶上有一个起藏箱，哎呦，还在最顶上啊，好，继续往上。这上面是一个朴素起藏箱，诶，好，拿到这一个朴素起藏箱，哇，可以拿到这个起藏箱，然后打开我们的地图，我们回到中枢信标，好，回来之后视角再次转到我们的东北方向，地图右上角这边往前走，这里是那个四岩蝶的挑战，把四岩蝶的解密，我们跑过来，这里有个炸药包，捡起来，把旁边我们右手边这一个，这个荆棘炸了。好，然后把这个四岩蝶带上，回到中间这个不知道叫啥。好，然后是我们的西方向西方向偏北一点，地图上方偏左，地图左边偏上一点的这边，这个草丛背后走过来。好，这里是第二个，然后我们再回去，诶，我卡这了，好，然后是我们的东北方向地图右上角，这边是要清怪的啊，来清一下，好，那清了怪之后我们来拿到四岩蝶，然后再回头我给它带过去，好，这里的话这个奇藏箱就解锁了，来拿到这个基准奇藏箱，用吧，拿到这一个基准奇藏箱之后，我们再往我们的东北方向啊，东北方向地图右上角这边走。好，这边一直往前。好，那在前方是有一个解密，这解密我们看到这个炸药包，捡起来，把这边这个荆棘给它炸了。好，别急着过去，然后我们再回头，西北方向地图转角炸药包背后这一个车厢上面啊，这里是控物啊，捡起这个控物给它丢下去，好，我们再跳下来，把炸药包捡起来，捡起来之后，刚才荆棘那里啊，东方向地图那边，把这个炸药包放在荆棘这边这一个底座上，然后是控物放在离宝箱较远的另一个底座上，然后我们人回去啊，人回去站在宝箱门口这个五箱单就解锁了。拿到它之后，我们再把视角转到北方向地图上方，这里走过来，这边是一个镇守箱，好，清一下，好，那清完怪来拿到奇藏箱，有机会拿到之后，在我们西北方向地图左上角有一个飞猎手，这里掏出这个枪手角色突袭一下，好，那拿到这个飞猎，我们来到飞猎手的地方啊，好，那拿到这个飞猎手之后，我们在西方向地图左边这里往前走，前面有一个挑战，跑酷挑战，好，来开启，这里是这个什么光点，好的，那吃完之后拿到这一个基准奇藏箱收获归你，拿到这个奇藏箱，在我们的正前方这边有一个 NPC，
和大家对个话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接到一个任务啊，但是这个任务我们暂时不管它，我们先跳下去把魔点开一下，前方的魔点。好，好，那开了锚点之后，我们再回头东北方向地图右上角，在那个悬崖边这里跑回去。悬崖边这里有个荆棘，旁边是炸药包。好，上来拿到炸药包，回头把这荆棘炸开。好，里面一个朴素奇糖箱，物尽其用。捡起来这一个奇糖箱，再往东北方向地图右上角这边往下跳。好，那在我们脚底下啊，这里是一个荆棘的下一层，这里是炸药包。你跳下来，炸药包捡起来，然后往我们的东方向地图边这边绕一下，稍微走到高一点的位置。好，走到这里，然后我们打开瞄准模式啊，丢上去，让它把那个荆棘给它炸掉烧掉。上来这边是一个柱子，把这个柱子给它砍一开，砍一下啊。这里是第一个柱子之后，在我们的东方向地图边啊，东方向地图右边这边飞，这边走过来，右手边爬上去，这里是第二个柱子，这个柱子打了，然后是我们的北方向地图上方这边跳下去。好，这一层这里一个柱子，最后还有北方向地图上方那边还有一个柱子。砍了这个柱子，然后再回头南方向地图下方回去拉箱子，有机会拿到这个奇藏箱，然后在我们的东南方向啊，地图右下角，在那边有个营地，这边有个营地啊，营地的旁边有一个哨塔，在哨塔上面有一个朴素奇藏箱，所以我们先去拿哨塔上面这个啊，跳下来再做这个潮汐之翼。好，文帕，好，拿到这个朴素奇藏箱，来开外的时候，好，拿到这个朴素奇藏箱，我们再跳下去，来把这一波怪清掉，清完怪来拿到奖励。五进拿到奖励之后，在我们的西方向地图左边这边有个楼梯，走下来，从这楼梯往外走，从这里进入山洞，这里一直往外走啊，一直往里面走，沿着路走进去。好，一直走进来，能看到这里有一个潮汐之夜，来清一下。好，那我们清完了怪来拿到奖励酬劳就位。好，这里给大家提一下，我们顺着这条路一直往前走的话，是那个红明怪啊，70级的那个蝎子吧，好像是前面啊，是红明怪。好，那现在我们打开我们的地图，我们回到东路研究站中枢信标。好的，那回来之后再把视角转到我们的东南方向啊，东方向偏南一点啊，地图的右边偏下一点，这里往前走。好，往前飞，那前方这里有一个挑战啊，这个是打那个什么炸药的，炸药桶打箱子，打炸药波的。好，这里的话可以用这个炸药。好的，挑战完成，来拿到这个基准奇藏箱，物尽其用，拿到这个奇藏箱，南方向地图下方，这边跑过来一个镇守的精密奇藏箱啊，来把这一怪清掉。好，一共三波怪全都清掉之后，拿到这个精密奇藏箱，拿到这个奇藏箱，在我们的东方向地图边啊，这边爬上去，东方向地图边爬上来，这里又是一个镇守的箱子啊，好，来清一下怪。好的，那我们清完怪之后，拿到这个基准奇藏箱，拿到这个奇藏箱，然后再往北方向地图上方往上走，正北方向直接往前走，这里是一个解密，最解密的话在我们前方这里有一个底座，我们站上这个底座，掏出枪手角色，然后回头。好，首先是2431，然后这个顺序是2 4
二四一三，一三，好，二四一三的顺序。好的，那这边齐长香解锁，来拿到它，物尽其用。拿到它之后，再继续北方向地图上方这边跑过来，这里又是一波怪，我们来把这边这一波怪清掉。好的，清完怪之后，我们拿到这一个基准齐长香，我们拿到之后再往东方向地图一边，东方向地图一边这边走。好，这里是一个解密。好，跑过来，在我们前方，这里有三个这个装置啊，最左边这个四方形这个捡起来，然后我们走到南方向地图下方啊，这边正中间这个位置丢到这里。好，另外两个的话捡起来，角落上旋转一下，两下三下。好，这个也是捡起来，这个角落上。好，这样就解锁了，拿到这个基准齐长相，然后再往东北方向地图右三角这边过来，是一个阴杖一的挑战，我们来打一下。好，那挑战完成，拿到这个精密的齐长相，有机会排船用场。拿到这个齐长相之后，我们再往南方向地图下方这边走回去，南方向地图下方这边走。好，走过来，前方这里有一个易碎的石头，打碎这个石头，里面一个朴素齐长相，捡起来。好，之外的时候捡起来之后，再继续往前，这边是一个挑战跑酷的，上来开启。好，这里的话有这个弹弹菇弹力机关。记得用钩锁啊，如果说你就是失误了的话。好，这里你看，用一下钩锁就能上来，拿到这一个基准物尽其长相。拿到这个其长相，在我们的正下方这里有一个叫什么潮汐之仪，跳下去。好，来把这个潮汐之仪打了。好，那打了怪以后，这里给大家讲一下这个锚点不太顺路，但是这里是离得比较近的地方，大家顺手去开一下，开了之后再回到这里啊，先不要记得拿奖励，这边它有这个指引，到时候你回来就直接在这个地方啊。好，我等大家啊，两秒钟吧，大家暂停一下全套。好，那你们开了锚点回来之后，我们把这个潮汐之翼的奖励捡起来。好，捡起来这一个潮汐之翼，我们再看到我们的东方向地图右边这边往前走，这里是一个这个叫什么，这个是俄罗斯方块。好的，那捡起来俄罗斯方块这个放到左上角。好的，那剩下两个的话，下面一个上面一个反过来。好的，那这样就解锁了这个精迷齐长相。我紧捡起来这个齐长相，在我们的东南方向地图右下角这边，这里有个坑，从那个坑地图这边这个树上啊有一个深峡，拿到深峡之后，我们再爬回去啊，从北方向地图上方这里爬回去。好，爬回来，然后在我们的北方向地图上方啊，那边有一个这个飞猎手，偷袭一下。好的，拿到这个飞猎手，然后再把视角转回到东南方向地图右下角这边，一个阴杖仪的挑战。好，来做一下。好，挑战完成，来拿到这个基准齐长相，海上用场。拿到这个齐长相，再往东南方向啊，地图右下角这边往前走到悬崖边，走到悬崖边，然后再直接往下方路上跳，在路的对面以及路的这一面啊，这里两个哨塔离得比较近的，这个哨塔的顶部有一个这个叫什么朴素齐长相，跳下来拿到的。好，之外的收获，拿到这个齐长相，然后再把视角转到北方向地图上方，这里往前走，前方有一个荆棘，旁边炸药包，
跑过来拿到炸药包。好，把荆棘打开。好，里面基准持枪向捡起来，五荆棘捡起来这个持枪向，再往西北方向地图左岸角这边走上来，这里沿着路走，沿着路往前走，能看到一个潮汐之仪。好，我们来清一下怪。好，那清了怪之后来拿到潮汐之仪的奖励，酬劳之外的收获。拿到奖励之后再往北方向，北方向地图上方这边走。好，过来，然后跳下来，回头，这里有个精密骑长像，旁边这里连通一下这个什么，这个是电路啊。好，那就拿到这一个精密骑长像，机会派上用场。那拿到这一个骑长像，我们就下一批再接着拿了啊。那我们就下一批再见。